作为一名在阿克苏做房产中介的新疆人，努力的工作之余，我还有很多其他的爱好来丰富我的生活。刷抖音、看综艺、看电影，和朋友一起学习现代舞。很多时候，我身边的一些汉族朋友经常教我跳新疆舞，喜欢看我们的扭脖子。在他们印象中，觉得我们新疆人只会跳新疆舞。但随着这几年电视电影上出现的新疆明星越来越多，才了解到我们新疆人还会不同的舞蹈，十分多彩多艺。于是我也想跟随着那些新疆名人学习更多的技能。但慢慢的对他们的一些更加深入的了解后，我发现他们不仅的拥有各种的技能，还做了很多对社会贡献的事情，肩负着更多的社会责任感。在他们正能量的影响下，给我了前进的动力。我要像他们一样，肩负着使命感，努力工作，为了新疆的发展建设贡献的一份自己的力量。